主料，番茄三个，鸡蛋三个，辅料，油、盐、糖、番茄酱两大匙，水，准备时间，十分钟内，制作时间，十分钟内，番茄切断，鸡蛋打散，加一点点盐备用。锅内放入油，待油微热时加入鸡蛋，翻炒至鸡蛋熟后，用铲子切碎，加入番茄，加上足以没过番茄的水烧开，加盖，转小火焖一分钟，打开锅盖，用铲子压扁番茄，将番茄的皮挑出来，方便，挑好皮后继续煮二分钟至番茄软烂，用铲子将番茄切成小块，加入番茄酱、糖和适量的盐，搅匀，稍收汁即可。烹饪技巧，不喜欢吃太酸的朋友，可以不加番茄酱，吃起来一样是不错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